25.8块钱起哈，帮源头工厂低价清仓处理一批这个欧莱德大品牌的电动五金工具套装哈，它这2天这个价格可真是跌到地板上去了。这是个源头工厂，一直是做外贸出口的，就我手上这一套都要卖到300多块钱的，现在是因为客户的原因哈，取消一部分订单，多出来200多套的库存哈，老板不想积压在仓库里，所以全部拿出来给他们便宜处理了哈。今天下单哈，直接降到了25.8块钱起哈，就这个价格，不仅包邮，而且是敢卖带好运费险。你收到货之后，你先试用，好用你就留下用，不好用你就直接退回来，暂时没有任何后顾之忧的哈。你看它这一套里面哈，真的是应有尽有的，就是咱们常用的这些五金工具哈，它这都是给咱们配好了。它这一套里面哈，最划算的就是这个无极变速锂电钻了哈，就这个电钻，咱们平时这些五金店哈，你没有个100-200块钱，真的是买不来的。而且它这还是2000毫安的锂电池，这一整个的动力哈就非常的强劲的，续航也是非常久的哈。上面这里是有2个档位的，然后它的正转反转都是可以的哈。前面这里是一个 LED 灯哈，你像暗一点的地方，它这个都可以照得到的哈。它这个里面哈是咱们配了2个电池的，然后还有一个充电器哈，这一整个使用起来哈就非常方便的。它这一套里面哈真的是啥都给咱们配好了，这里是各种型号的劈头，这边是各种型号的钻头，然后这是小型的螺丝刀、内6角扳手，然后美工刀、刀片，还有螺丝刀哈，一致的、实质的。然后这里是个电笔哈，各种型号的套筒，就连这个手工具哈都是给咱们配好的。下面是一个电工胶带哈，这里是一个老虎钳、尖嘴钳，还有羊角锤、活动扳手、3米的卷尺，这里是一个收纳盒哈，里面连螺丝钉都是给咱们配好的。就这一套五金工具套装哈，咱们平时不管是放在家里啊、工厂呀、工地啊，各种维修工，真的是哪都用得上的哈。我手上这是一个顶配版的，链接里面还有很多的规格哈，咱根据自己的需求去选择就行了哈。主要是今天价格真的非常的划算，这不是厂家清仓清库存，就这个价格咱放在平时打动了都买不到的。你们有需要的点开链接看一下，趁着便宜哈，赶紧去抢上一套。25.8块起，低价帮源头工厂促销一批欧莱德大品牌的五金工项套装哈。但咱们先说好，一个账号就只能拍1单哈，你不要多拍，拍多了我也是给你发不了货的，因为今天价格太便宜了。这样一整套哈，在外面买少说得300-400了吧。今天呢也是厂家刚刚转到现场来销售，新店铺、新链接，快速给产品打开一个市场，冲一个销量，博一个好评，所以才卖这么便宜的。有刷到的兄弟们哈，趁着划算，已经拼手速、拼网速了。等链接销量冲上去了，指定不是这个价格了。这工项套装啊，咱们可以放进去拍。厂家呢都安排运费险的哈，收到货啊，你先感到的品质好用满意，咱们就留下来用；不好用不满意，直接给它退回去，没有任何的后顾之忧哈。欧莱德可是大品牌，他们家啊是专业生产五金工具的，而且呢是官方旗舰给你发货，品质是有保证的。你看啊，整个工具箱里面各式各样的五金工具，那是应有尽有啊！胶带、刀具、各种套筒、测电笔、螺丝刀、美工刀、各种劈头、各种6角扳手、迷你螺丝刀、钻头、老虎钳、尖嘴钳、羊角锤、活动扳手、3米卷尺，各种螺丝都应有尽有。关键每一个工具啊，它都有带有卡槽的，我们收纳起来就更加的方便了。厉害的是，这里面还搭配一个大功率的锂电钻，无极变速，25档的一个扭力调节，高低速随意切换，正反随意切换，还搭配了2个2000毫安大容量锂电池，包括这个电源线也是配好了的。更惊喜的是，给咱们配了万向转换杆，咱们在狭小的空间、狭小的螺丝，咱们呢也能轻松拆卸，不管是家用、木工用、电工用、汽车维修、家用维修，这样一整套啊，它就足够了。下方链接里面啊，各种规格都有哈，根据需求下单就可以了。最关键的还得今天价格了，真的是太划算了。平时一把手电钻都得200-300了吧，今天低价促销，还不到一把手电钻的价格，就能带走一整套，而且是欧莱德大品牌的，品质是有保障的。有刷到的兄弟们啊，趁着活动价格划算，赶紧安排上。